柬埔寨沉船事故涉人口贩卖，11中国公民遇难。据获救人员称，船上人员系9月11日从广州出发，抵达西港海域后不久即遇险。柬埔寨西港海域9月22日发生沉船事故，船只共搭载41名中国公民，其中30人获救，11人遇难。柬埔寨西港警方星期五9月30日说，西哈努克港发生涉中国公民沉船事故，涉及人口贩卖，在检7名接应者被提控，另5名中国籍嫌疑人将被带回中国接受调查。根据柬中时报报道，西哈努克省警察局局长尊纳林说，沉船事故发生后，警方立刻展开调查行动，抓捕1名中国籍嫌犯潘某和6名柬籍嫌犯。55岁的潘某在西港从事海鲜和汽油买卖，6名柬籍嫌犯分别从事海鲜和汽油买卖、船舶载客等。经过调查后，警方29日将7人押往省初级法院接受审讯。尊纳林透露，在获救的30名船上人员中，有5人涉嫌诱骗同胞从中国偷渡到柬。柬警方已将5人移交给中国驻柬大使馆，他们将被带回中国接受调查。据西港统一指挥委员会称，越南海域上29日上午10时发现6具尸体。越南当局根据尸体现象，推断是22日在西港海域发生沉船事故的船上人员。